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elinda， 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现在是12月份了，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。每年圣诞节我都觉得就是要很冷，然后要下雪，就穿很厚很厚的衣服，才特别像一个圣诞节，然后特别有圣诞节的感觉。可是我们生活在一年四季都是30度的新加坡，每次过圣诞节都觉得好像没什么感觉，就特别想去很冷的地方，特别想玩雪。那今年圣诞节我们又会在新加坡过，虽然生活在热带，但是还是有一颗想玩雪的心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俩就来到了噔噔 Snow City， 是新加坡一个有人造雪可以玩雪的一个地方。今天就带大家一起来体验一下在新加坡玩雪是个什么样子的感觉。其实在 Snow City 里面一般是不允许拍照和录像的，不过我还是很想跟你们分享这样子的还挺神奇的一个经历，所以我就联系了 Snow City， 然后得到他们的批准，就让我今天可以带着相机一起进去，把这一次玩雪的经历记录下来，然后也可以分享给你们。所以那我们现在就赶快进去吧。好暖和，这里面其实还挺冷的。是。哎呦，有一种穿秋裤的感觉，好舒服啊，好暖和。特别喜欢这种穿棉袄，然后整个人都捂着，很暖和的感觉。好久没有穿过棉袄了。好，准备好了，我们要进去了。哇，好冷！哇，我们已经进来了，这里面真的还挺冷的。哎呦，摸不起来。哇，好舒服！哦，这里面好有圣诞节的气氛。你看，后面这个树，我的耳朵要冻掉了。是吗？小鹿，看后面，嗯，好漂亮啊！蠢死了！我去那边等你啦。好。太蠢了你。走不动了。走。走吧，你还挺好认的，挺好认的嘞。是吗？哇，你看这有一个鱼尾狮哎。开始了。这是镜头自己调整。哇，那边有人在滑雪哎，我也想滑。哇，很高哎，你看。冷啊，我有一种回到东北的感觉，真的这里面还挺冷的，我整个嘴巴都已经有一点就是僵住了的感觉啊。给你在这个上面，我去了。有一个 wind chill， 就是鼓风机吧，我试一试啊，好像据说会很冷。我们今天玩的也差不多了，我觉得这里面虽然东西不算特别多，没有什么，就是没有很多好玩的项目，但是还是觉得只要它温度低，只要冷，就很有那种冬天的感觉，然后就还挺有圣诞节气氛的。尤其是它这里面装修啊，就是它放了很多的圣诞树在里面，就还挺有圣诞节的感觉的。那我自己其实还挺喜欢这个地方的，你觉得好玩不？好玩，就是没什么东西玩，可是你就人在里面，就觉得好玩，有那个感觉，是不是？在流鼻涕了，是啊，鼻涕了，很冷的，然后鼻子会冻僵，然后嘴巴会变硬，然后说话就有一点冷，就这样的感觉。在新加坡这么一个热带的国家，能有一个这样子的地方，偶尔让你就是穿上棉袄，然后很冷，很好玩啊，我觉得很有意思。所以如果你也生活在新加坡，偶尔也想体验一下就是冬天很冷的感觉的时候，我觉得还挺值得来一趟的。脸都冻木了，这个冷不冷？他还流鼻涕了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已经有点冷，然后准备要走了，先出去喝个热咖啡。对，
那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话，记得点下面subscribe 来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以后每次我发新视频你都可以看到啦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天哥，你这个你好像新疆小伙卖羊肉串的。哇，好舒服，我好想回冬天过圣诞节。我们明年冬天回家好不好？啊，去霓虹。不要，我想回家。北极熊的家。这是北极熊的家，你会进去吗？这是北极熊啊，过来一点。完蛋了，到镜头里面去了。都没拉扯。没关系。